一纸言文能否堵住有偿家教，两难选择读与书，再端详细思量。今日观察正在评论。欢迎各位回到节目现场，今天我们的今日观察和大家关注的是有关于在职教师是不是可以从事有偿家教这样的一个问题。马上来看看网友发来的两幅漫画，这一幅漫画当中啊，我们请两位评论员帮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漫画啊。你看这个往前走，想拿有偿家教这叠钱的这个肯定是个老师。嗯，那如果你拿了这个钱的话，可能意味着你的师德就离开了你的心。嗯，你就放弃了自己的师德。嗯，所以说这个时候就是你有多大的这个对学生的这样的义务。嗯，你的师德在你的这种决定当中占多大的份额。嗯，这就非常重要。第二幅漫画呢，有偿补课，有一位这个过河者哈，不知道该如何过这条河，到底是过还是不过。我想这个是反映了我们现在面临的一个困境，就是有偿家教到底是应该收还是赌。对，这个问题其实没有看起来这么简单，所以这个是需要大家去深入思考，这个赌也是非常困难的，但是书又怎么书法，相信现在也没有找到一个非常巧妙的或者有效的途径。是啊，这个惊涛已经在拍案了，我觉得这个问题必须是要在当下的时间想尽办法来解决。但是在媒体上我们注意到对这个问题的解决方法，对这个问题的看法，其实也有着针锋相对的不同评论，马上我们一块来看。有偿家教缘何引来新争论，这个话题媒体也格外关注，有认同的声音。人民网发表，家教是现实需求，有偿家教不宜无条件禁止。文章说，要防止有偿家教成为个别教师赚钱创收获利的机会，但是也不能一味地用偏颇的价值观去约束教师，因为这同样是在制造不公平，是对教师权利的熟视无睹。也有不认同的声音。南方都市报发表，有偿家教合法化是吃了烧饼舔芝麻，指出义务教育阶段中小学教师的收入还会增加，与公务员旗鼓相当，并不是一句空话。在这种背景下，如果放开有偿家教，受益者就会吃了烧饼舔芝麻，赚了双份。南方日报发表，别让有偿家教异化了教育本质。文章说，教育在育人，教师本来应该既为经师又为人师，而所谓的有偿家教纯粹是为了提高分数，增加了学生负担，异化了教育本质，应该加以规范和制约。在争论中也有谏言的声音。新华社文章援引专家观点说，有偿家教不是赌的问题，而是如何输的问题。从大环境看，赌是赌不了的，输比赌好，但是要规范得好，比如收费标准、师德教育等，让有偿补课向着社会群众希望看到的方向发展，让孩子们得益，群众满意。看起来呢，关于在职教师从事有偿家教这件事儿哈，读也不行，书好像也不行，那到底什么才能行？我们得问问二位，你们有什么高见？其实非常简单，按照。